屁屁被鱼儿钻是啥感觉？这估计要问海参才通彻，因为他的菊花就经常被鱼儿光顾，时常搞得隐隐作痛，看着都令人局部一紧。而这种老不要脸的鱼就是隐鱼，看着外形感觉就是为了钻菊花而生，其扁平身体越往后面越细，遇到捕食者逢洞就钻。对于隐鱼来说，海参一松一紧的菊花就是他们梦寐以求的家，住在里面舒服又安全，闲得无聊还能欣赏局部风景，一副要住一辈子的样子。所以海参每次排泄都会小心翼翼，就怕有哪条隐鱼趁虚而入。不过住就住了，隐鱼这货还不安分守己，喜欢搞二哈拆家那一套，一到饥饿时就会去吃海参的内脏，整得海参苦不堪言。得亏海参防御能力和再生能力牛，损失些内脏或者没半截身体，躺2周基本就能长回来。其实让海参更害怕的是群租，有些隐鱼玩的话，会邀请一堆隐鱼来家里一起住，吃喝玩乐开 party， 一点也不在乎房东的感受。据相关记载，就有一条海参被迫接待了15条隐鱼，看着都令人隐隐作痛。